小猪佩奇和小猪乔治想把佩德罗一起假扮成小猴子，在床上跳来跳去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首先，我们先用黑色的线条勾出轮廓。用玫红色涂小羊苏西的衣服。用粉色涂小猪佩奇的头部。用粉色涂小猪乔治的头部。用红色涂小猪佩奇的衣服。用棕色涂耳朵头箍。用棕色涂小马佩德罗的头部。用黄色涂小马佩德罗的衣服。用蓝色涂小猪乔治的衣服。用橙色涂被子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画到这儿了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关注并转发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